首先启动这个漏电保护开关，然后启动。logo， 点一下进入界面，然后这里有中文 English 输送，它就这里亮起来了。再走，这里设定速度，然后打开加热，加热你设定温度，也是一样的。然后这个冷却开关开，现在在输送，再加温，输送，再加温，输送的电流。然后这里有个风扇，在这吹。